如果你每天不知道吃些什么，来参考一下我家的菜谱。今天和朋友们分享萝卜炖牛腩。牛腩就是牛肚子上面的肉，一层筋带的一层肉。牛腩是29块钱一斤，这么多是2斤多一点，花费62块钱。好的。萝卜2块钱一斤，买了2根，正好花费2块钱。好，这道菜特别简单，先把牛腩切成条，再改刀切成大块。切好的牛腩冲洗干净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泡水的。然后牛腩冷水下锅，锅中的水一定要加足，开大火把血沫煮出来。出来点血沫呢，及时给它撇干净。重复这个步骤呢，我们要一直把血沫撇到完全干净为止。过程中呢，搅动牛肉，把粘在上面的血沫给推下来啊。血沫完全撇干净之后呢，这底下的清汤是没有异味的，而且还带着牛肉原有的鲜味，所以就不需要重新换清水，就用这个原汤来炖。我们把牛肉转入高压锅，节省炖煮的时间。原汤用吸漏网过滤一下残余的杂质，也倒进去，加上2块生姜，其他什么都不用放。先开大火，当高压锅出去阀冒气之后呢，再转成小火压上25分钟。萝卜去皮，切成滚刀块。切好的萝卜开水下锅煮上3分钟，去除萝卜的异味。这个时候牛腩也压好了，再把煮过的萝卜倒进去，开大火一起再煮上15分钟就可以了。把萝卜和牛肉的香味融合到一起，也把汤汁收拢一点，这样味道会更加鲜美。这里煮的时候就不要盖盖子了。15分钟之后，这个清汤牛腩就炖好了，给它转到砂锅或者是锅仔里面，底下点的酒精加热，边热边吃。因为什么都没有放，我们再给它调一个蘸水蘸着吃。碗中放上蒜末、葱花、小米椒、白芝麻，2包丹山蘸水。我以前也在云南工作过2年，这个蘸水是非常好吃的。用热油炝出香味，再加上盐、白糖、味精、生抽、香醋，加上1勺煮牛肉的原汤，给它拌匀就可以了。吃肉就蘸着这个蘸水来吃。喝汤的话，我们就在碗里面放上盐和白胡椒粉，加上香菜和蒜苗，浇上滚热的牛肉汤，就这样原汁原味，吃起来特别享受。哇哦，这个可以。啊，这调料好好吃。我来蘸一下。来，我多蘸一点。翻滚。香，超好吃，这个香可以。哇，好炫好炫，这汤太鲜了。哇，每吃一口都要挖一下。一大碗汤。关老师，还有啥？我说他昨天才剩6个。你这就6个8个数，你数啊？直接放这里面，跟我刚刚一样的。对，往里面摆满。对，干净又卫生。对。干净又卫生。